新年快乐，亲爱的小伙伴们，从2001-17到2001-18，你是怎么过的呢？反正小健是连续两个晚上醒尸看跨年，吃瓜吃的不亦乐乎。作为今年打响跨年第一炮的扛把子，吃瓜群众主小健自然是全程关注浙江卫视领跑2018演唱会。如果要用关键词来总结，小健会把浙江卫视领跑2018演唱会总结为18岁的歌经典归来。作为 SHE 的脑残粉，这次浙江卫视带给小健最大的惊喜之一就是 SHE 的合体演唱。80、90后的青春里一定出现过 SHE 的吟唱，那些可笑又戳中我们内心的情愫，在时光的滤镜下都成了激荡在青春里的回响。在满屏刷18岁照片的当下，这才是更让我们泪目的回忆杀。看见他们登台的一幕，我们是 SHE， 须臾间误以为时光是静止的，我们还顶着18岁的青涩面庞，熠熠生辉的目光，一首你曾是少年响起熟悉的旋律，随着节拍的律动，年少的光阴如画片般展现，青葱的岁月融进了他们的歌声，年少的美好如同昨日看过的一场电影。谢谢大家选择 SHE 成为你们的年少时光，催泪弹还远不止 SHE。 看见 Joy 缓缓走向舞台，当下一站天后响起，恍惚间会突然再想，真的就这么过了16年了吗？仿佛的昨天我还是那个唱着我最初面红，现在双眼通红，在幼稚还是觉得恋爱如梦的小女生，成长的烦恼，友谊的纯真，暗恋的心酸，初恋的青涩，旋转木马带我们在飞，我的手让你牵，还好有这样的歌替我们记录时光。阿娇曾经感慨，我做什么事情都是半途而废的，只有做Twice组合这件事坚持了下来。其实对于歌迷来说，等了你们这么久，这碗回忆的鸡汤先干为敬。提到 SHE,TWI 这样的明星，也有不少人会像李诞调侃道，不知道的还以为是2004年的跨年，下面的节目都是些新人，梁静茹、林俊杰这些你们都不认识，歌也是新歌，勇气你们都没听过。大笑之后，不妨仔细回味一下，唯有经典的老歌才会历久弥新，不同阶段听它都有新鲜的味道，不是吗？梁静茹的现场一如既往的担得起情歌天后的头衔，勇气小手拉大手，两曲连唱，声线一如往昔，如泣如诉。小健不由地默默羡慕在现场的小伙伴们，此处李诞，蛋蛋，你这样吐槽是谁给你的勇气？梁静茹吗？梦想的声音导师 JJ 连说话都可以是一段 freestyle。 现场江南、女儿情、修炼爱情三首串烧，水准相当稳定，音质堪比录音，行走的 CD 名不虚传，18岁的颜值盛世美颜，本次的领跑2018演唱会也延续了以往的传统，每位跑男团成员挑大梁表演一个节目。于是我们看到了躺着唱歌的郑恺，中华小曲户其实唱功很不错，一定是 KTV 小王子，受除星高度的陈赫，挑战粤语歌也很有谱，果然认真起来的男人都帅。圆梦和偶像庾澄庆合唱的李晨，原来大黑牛在跑男里心得小健需要陈伟霆亲亲抱抱举高高，为了陈等等劲歌热舞，还在舞台上喝酒。 M 惊不惊喜，意不意外？好吧好吧，你帅都听你的。小健暂且放下了手中的瓜，迪玛希小哥的现场教你手动打 call， 荆棘王冠 I'll be myself， 中文也好好听，长得帅又有才华，让老阿姨露出慈祥的微笑，春春演唱的口音今天旅，可是我们在一起声线超清澈，藏满对现实的诘问，
配上紫色大阪全美地梅 C 聊，现场猝不及防的比心聊内技能满点。既然你们收到了春春的小心心，我就先把我家芭比 Polin 抱走了。复古 look 模仿梦露的造型好可爱啊，18岁的活力拍爆新年美国街舞团体 Super Cool 3W 格莱美 R 文化的碰撞，激发舞台创作的活力，羽泉大号中华恋曲1980进献歌坛老炮活力， NEYO 与张靓颖两位同为格莱美认可的实力唱将合作 Angels on the Moon 没花机票钱听了一场国际级的天籁，羽泉的大号中华诠释了中国著名不靠长相靠实力的老男人组合的乐坛地位，摇滚范儿改编的 Freestyle 反正小见识输了，不过真正的老炮儿当属60岁的杜丽莎，一曲美女与野兽淋漓尽致的展现天生绝对音准，舞台剧的演绎创意加上投入的肢体语言和传神的眼神戏，激情澎湃，把观众带入了童话的世界。耳顺的年纪有超乎常人的活力，说到最符合18岁当仁不让就是杜丽莎老师，众多大咖云集彰显了浙江卫视的凝聚力，而奔跑吧中国新歌声梦想的声音23大王牌节目的嘉宾的亮相更是让观众对2018年的中国男充满期待。对于跨年演唱会，有粉丝曾戏称经典晚会的标配之一就是播出之后能让吃瓜群众讨论几轮不休，承认明星已经是跨年的立场牌，但如何打出心意、诚意和情怀却是命门。浙江卫视领跑2018演唱会播出之后 Angel Baby 迪丽热巴的表演视频盘踞热搜，而 SHE GWI 的罕见合体更是戳中全民泪腺，引发回忆杀，笑点、泪点、嗨点齐飞，在合家欢的家宴氛围里延续着浙江卫视跨年演唱会品牌的品质和特色。好了，带病加班的小健就写到这里了。承蒙后来让我们相伴又走过一年，迈入2018年，在这里先祝各位小主的盛世美颜天天有，财源广进，月月利，利滚利滚利滚利。